28分，由正南荣女儿郑竹梅、人权律师李胜雄以及牧师代表在天马茶房外献上玫瑰花悼念228事件被扫射的受难者，呼吁威权形象全面撤离台北市，更要讲万安道歉。希望作为现代的政治人物，能够诚实面对过去历史以及自己家族过去对于这个土地的所作所为。他自己是不是认为他祖先做的对呢？做的不对？ 虽然好像这换了罪，跟他无关，却跟他有关。他如果真心道歉悔改的话，上帝也会赦免他的祖先。想好像228怎样面对，现在跟他道歉吗？他道歉吗？面对质疑没有话说之后，一路逃给媒体追。蒋家后代蒋万安将首度以台北市长身份主持228活动，不少受难者彝族无法接受，拒绝和台北市合办纪念会。我非常的失望，而且这个是他台北市任期市长任期4年的第一年，他如果不正面回应的话，这些问题接下来的3年还会一直跟随着他。他身为首都的市长，又是蒋家第4代的身份。 面对这个历史，他有不能回避的责任。朝野政治人物高度关注，毕竟蒋万安下午在228纪念活动上将发表致辞，也将邀请前总统马英九一起参与。届时也会有民团在外头抗议。蒋万安挟着蒋家后代政治遗产，却避谈政治负债，恐怕让外界不能接受。三十六安进侯强 AJ 小组台北怎么的？